今天做了红糖馒头，刚上桌就抢光了。朋友们，这个红糖馒头不但口感好，而且还具有补气补血，女性朋友常吃可以脸色红润，精神好。喜欢的小伙伴往下看吧。首先我们在盆中放100克的红糖，再加入260毫升的开水，用筷子搅拌搅拌，把红糖搅拌融化。在温度不烫手的时候，加5克酵母，用筷子把酵母搅拌融化。再往盆里加1斤的面粉，用筷子搅拌成絮状，像这样子的状态。往盆中加20毫升的玉米油。接下来下手揉成面团，盖上盖子，放在家里温暖的地方，密封醒发至2倍大。接着准备一些红枣，把红枣用清水泡一会儿，然后清洗干净。沥干水分之后，把里面的枣核去掉。然后再把红枣剁碎，放在盘中备用。发酵好的面团就是这样子的，体积已经明显的变大。把中间按下一个小坑，加2颗小苏打，再加1勺温水，搅拌搅拌。下手揉成面团，把小苏打水和面粉揉叠在一起。接着把红枣粒放进里面，继续揉搓。大概揉2到3分钟左右，揉至这样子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案板上撒一些干面粉防粘，把面团放在上面，中下切下1个口，把它整理成长条，再揉搓一下。下均匀的剂子，我这里1斤的面粉下了9个剂子，把剂子反复的折叠，整理成圆形，中间按下一个小坑，然后像这样子给它收口。收口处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均匀的摆在蒸锅中。这个锅的加热速度特别的快，盖上盖子，先开30秒钟，然后关火，利用锅里的热气，快速的让剂子醒发。醒发到这样子的状态，然后开火蒸15分钟，关火之后焖5分钟，再打开盖子，蓬松暄软的开花馒头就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的馒头蓬松效果真的非常的好，特别的柔软，而且个个开花，里面看着也非常的有食欲。帮我点个赞，送我上热门吧，谢谢。